第九题，如图所示，该白点下一刻应往哪一个方向移动？我们老师上课做这种方法有两种，第一个呢就是照前进方向照描，第二个呢就是看后面。这个坡呢向右前进，所以呢左边是后面，白点的左边在上方，它要向上移动，也就是 A 方向。因此第九题问我们说，该白点下一刻应往哪一个方向移动？我们答案选的是 A方向。